十浩文的人生历程十分崎岖，年轻时犯下错误到监狱服刑，因为爷爷的一句话好好做人，出狱后他下定决心改变自己，让生活回到正常道路。因为开刀而在医院休养的那段时间里，十浩文认识慈济的师兄师姐，时常与他们一同到医院的回收厂整理杂物，意外发现二手书有极大的价值。出院后，透过亲友的赞助帮忙，开创了爱乐坊二手书店。爱乐坊的理念是回馈社会与扶助身心障碍者，九成的书都是来自捐赠，坚持聘用身心障碍者的二手书店，至今已为十几位身心障碍朋友找到人生第一份工作，并帮助他们从劳动中找到自我价值。目前店内经营挫折是买书的人越来越少，即便如此，还是有很多人默默地帮助。石浩文表示，未来希望能够将这份爱继续传递下去，让更多人感受到被帮助的温暖。